我是小西西，看着啦。我是邓恋，一次任性的冲动，我开始了一场说走就走的自驾，一路向南，从海滨到城市。每一次出发，遇见的都是崭新的自己。我终于来到了山顶。乌镇唯一一家做芝麻糊的老店。我睡觉了，晚安。一个人，一台车，永远把下一站当成是余生的第一站。